服，不是心情好安逸好舒服。这个哪儿都是这样子。你们一人吃了。我那个才见的，我买的见。光去。刚去嘛。快转，那些个猪就在那些，他不撇我们，好衣服把它洗干净点。你要把猪这个都去河边去洗，要去舒服，洗快乐。他是洗猪脚，这盆儿啊。封皮儿把它泡干净了。你要把它泡干净，你要把它洗干净。洗了还要做，还要洗。现在关键是那点儿懒逼了。后面要把它洗干净，把猪脚洗干净的切碎点儿。做趴点儿，老夫子的牙是缺的，要做些我教的重能够，等趴的脾气快乐，喝点酒，越啤越有，我每个人舒服点，安逸点。你等会儿起嘛，等会儿喝。安逸，舒服，安逸，好安逸。我说等会儿喝，等会儿我们把干你干起喝。我你的啤酒呢，喝起好安逸，好舒服，好愉快哟。等会儿喝嘛姐。安逸喝起。你少喝点儿，你等会儿把锅关闭了。好了。好了。你不能喝了，老哥子。哎呀，那口喝安逸，喝软你的我们没事。我把窗子打开。这个洗了3人看到了。那天就你倒下去啊？我倒来出去，开去了。我讲，他洗下哟，有水。这个雨落起凉快，落起舒服，倒点酒，喝起好安逸，好舒服，好快乐，好美观哟，身体也好。是没汤的啊？这是拿汤水就行啊。就到2年算3年，我就好安逸。3年就可以了。我还酒我也看嘛，倒那么多。去煮酒的。去煮酒。点灯。要得呀。你是哪边的汉子？哪个地方的人？他先去看一眼。看我嘛。
我只要看，我这只我还连数着那些。好嘛，我嘛，好嘛，我都过来。他那个背后还是挂了。你把它挂在背挂的。背个挂灯的啊，我挂灯的。是那个网友给你打电话的呀？嗯。那个女网友哈？啊。哎呦，这是人啊！不晓得啥的。啊。蒙盆儿这个没两聊。你们两个起对来。，铁道我们，嗯。我就说，好安逸啊！我就玩那手机啊，干不行。嗯。哎呦，他不皮木棉，嗯。皮香不香？吃的香啊。香不香？甜的。他也自由，比他活也还安逸些。嗯，是啊。活人都没那个安逸。安逸，热气够也小。比较安逸，比较容易些，把别人弄到了边。听着那个猪油，其实是要心安逸。慢慢来，好听我，比较安逸。有两人呀，比较安逸。我钱快嘛，干东西嘛，东西把来个是弄没有。我带呀。两句嘛，那个。还人多啊！我演戏的，妈的大肚子，也到写不到，没把到也要去出去。哎呦！哎，写了，应该。挺好的。哎呦，不行。那个就老火腾的，很安逸。那很多东西。这个80多年以前，那个不牛皮的，你安逸了差不多。我9月好安逸了。